印度少年237公斤无法走路手术减重。印度青少年米赫詹恩热爱意大利面、比萨和垃圾食物，体重高达237公斤，因此无法走路。新德里的麦克斯医院为这个可能是世界最重的青少年进行减重手术。印度时报 Times of India 今天报道，米赫詹恩 Meher Jain 住在德里西部，他的父母几个月前把他送到沙克德 Saket 的麦克斯医院 Mac Hospital， 因为他已经胖到几乎无法站立。经过医院量测体重，米赫詹恩的体重高达237公斤，由医院的减重与资深外科医生丘比 Pradeep Chaubey 负责诊治。因米赫体重太重，手术难度较高，丘比原先建议采用低卡路里饮食来控制体重。米赫四周后再回来医院，成功减重10公斤，因此建议米赫再继续两个月的同样饮食，有助让体重降到196公斤。但丘比后来理解到，若要进一步减重，必须要借助减重代谢手术，因而为米赫安排在4月动手术。经近两个半小时，手术成功，但米赫还必须继续采用低卡路里的限制饮食方式。米赫在受访时说，他最爱吃意大利面，其次是比萨。在接受手术前，他大部分都待在房间躺住或坐住。米赫的母亲普加詹恩 Pooja Jain 表示，米赫2003年11月出生时体重属于正常范围内的2500公克，但之后体重逐渐增加，到5岁时体重已达60-70公斤。普加说，由于他们家里的成员大多体重超重，因此起初对米赫的情况莫有认真对待，但由于米赫体重过重，甚至无法正常行走，在2年级时只好休学，他自己在家教米赫。